小星星的大月饼了。这是小星星的大月饼呀。这是看看那个。好，我们看看，小星星和妈妈正在大圆桌上做一个大月饼呢。放在月饼上看呢。哦，那个有个擀面杖放在桌子上是吧？把面团擀啊擀，擀成一个圆圆的大饼，再在上面放上一些果子。妈妈好像放了杏仁，可能还有花生，对吧？做月饼还需要用什么呀？妈妈还放了面粉、鸡蛋，好像还有蜂蜜。不好了。做好了。小星星也站在板凳上帮忙呢，对吧？妈妈做月饼。对，帮忙做月饼。小星星跟妈妈穿着一样的睡衣，都有小星星的睡衣。我们看看接下来要干嘛呢？要烤一烤。要烤一烤。不好了。妈妈要把烤箱预热了，然后戴上手套，把大大的月饼放进烤箱里面烤一烤。小星星在干什么呀？在看着那个月饼，在看着妈妈放月饼是吧？抱着她的小兔子。这里呢，小星星的妈妈把刚刚出炉的大月饼挂到空中，让它凉一凉。看那个月饼。好啦，小星星，妈妈说，我们花了好长时间，终于给你烤好了这块月饼。现在我来看看，你能不能让它保存的久一点？没有妈妈的同意，你不可以碰这块大月饼哟。能记住吗？能记住。能记住，妈妈。都不是吃的。对，不能吃，妈妈不同意，不能吃。小星星点点头。小星星时刻都记着妈妈的话，无论是刷牙的时候、洗脸的时候，还是躺在床上的时候。然后他怎么了？哦，这么躺着，然后他睡着了。可是刚到半夜，小星星就醒了。醒过来干嘛呀？醒过来偷吃月饼。醒过来偷吃月饼去。他完全忘记了妈妈的话，心里只记得那块大大的月饼。这是小星星呀，他在想那块月饼呢。啪嗒啪嗒啪嗒，小星星垫着柔软的小脚丫，悄悄地朝着大月饼走去。要是他在月饼上轻轻咬上一小口，妈妈会发现吗？不是这个。小星星觉得不会。太好吃了。这个妈妈会看见的是吧？但是妈妈可能假装不知道呢。呀，好像有人来了。小星星飞奔回床上。第二天晚上，小星星又想起了那块大月饼。昨晚咬的那口可真甜，真好吃。它还在那里吗？它在不呢。它在不。它没有在走呢，现在还在想呢。在想那块大月饼还在那里吗？没有在这里。看看，是的，它还在。还有。大月饼看上去还是那么圆。这个太坑了。它孤零零地挂在天上，看上去真是美味无比。要是它在月饼上再咬一小口，妈妈会发现吗？小星星觉得不会。太好吃了！小星星飞奔回床上，他又去偷吃了呢。第三天晚上，你猜小星星想起了什么？没错，正是那块大月饼。要是他在月饼上再咬一小口，妈妈会发现吗？妈妈。小星星觉得不会。太好吃了！第四天晚上，小星星又做了什么呢？
咬呀咬呀，真的太好吃了。小兔子也在旁边看着它吃呢。这个月饼大的就跟小星星张开手脚那么大，好大好大的大月饼，一碗接着一碗。小星星都会在大月饼上咬上一小口，一口接着一口，不要在键盘上了。月饼越吃越小了，从一个圆圆的吃成了一个半圆，然后又吃成了一道弯弯的月亮，吃成了一丝儿。直到有一天，小星星的妈妈去找大月饼，可是月饼在哪儿呢？不是这个的，月饼不见了。不是放在这个里面的，那块圆圆的、发着光的月饼不见了。这不是只剩下一连串闪闪烁烁的小碎屑散落在地上。小星星，妈妈摇着头说道，但她的嘴角却在微微上扬。你又把大月饼吃掉了，是不是？小星星抬起头，露出了和妈妈一样的笑容。是的，小星星说什么呀？是的，妈妈。小星星点点头，然后还说什么呢？我们再去做一块吧。又拉着妈妈的手去做月饼了。还是同样的场景，大圆桌，大月饼。小星星站在板凳上，帮着妈妈一起做月饼。大呢？这回月饼做好了，小星星会不会偷吃呢？不会这个。大家看到小星星吃月饼的故事，会想起什么呢？你们吃月饼了吗？